手持激光焊，长距离焊接如何才能不跑偏？人工在长时间焊接中并不能保证光斑一直处于焊缝中心，这个时候就要用到送丝导向功能了。找准焊丝位置，将其卡在焊缝上，后续焊接就是焊丝顶住焊缝，推动焊枪移动，就不存在焊歪的问题了。这个方法适用于 0.8 以上的焊丝。如果觉得有用，就请关注加收藏吧。